水宝宝是一种弹性十足的玩具，它有着遇水膨胀的特点，深受小朋友们的喜爱，就连喜欢救死的老外都逃不过水宝宝的魔咒。在此之前，他们就曾将大量的水宝宝一并倒入泳池，最后呈现出来晶莹剔透的效果，也不知道沐浴在水宝宝泳池里究竟是种什么体验呢。而这一次小哥突发奇想，竟然打算给水宝宝里面注射七种颜色，结局究竟会怎样呢？这一次小哥亲测，结果却意外收获了艺术品。只见小哥将准备好的水宝宝摆放在地面上，不过仔细一看，这哪里是普通的水宝宝，简直就是一个巨型的水气球，准备了七种装满不同颜料的针管，随后将它们依次注射进入水气球中。首先把蓝色颜料往内部注射，可是下一秒蓝色的颜料竟然渐渐地变成了墨绿色，接下来依次注射红色和紫色的颜料，发现这两种颜料并没有出现变色的情况。在注射绿色颜料时，此时的水气球里已经看起来五彩缤纷，最后一步再将橙色的颜料注入，此时看起来水宝宝已经变得十分漂亮，简直就像一件艺术品一样精致。不过因为内部颜料混合在一起的缘故，等待了一段时间后，整个水宝宝竟然变成了黢黑的样子。这些颜料要是能在水中不发生融合的状况，估计还真能被当成一件艺术品来收藏呢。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呢？